在2019年最后一天，众人期待的美洲贸易谈判第一阶段协定的签署时间终于敲定。从美洲贸易战到非洲猪瘟，2019年中国经济里里外外挑战不少，而股市又有什么样的表现呢？法广引述路透报道说，原本在全球主要股市中垫底的中国股市，2019年排名逐渐攀升，主要绩优股指数涨幅已超过35%。中美贸易战对经济造成的损害，大多已经被投资人抛诸脑后，在中国当局刺激措施以及大胆的资本市场改革行动鼓舞之下，他们正在追逐消费及科技股。周二，也就是2019年的最后一个交易日，上证指数收报3050点，涨64点或0.6%；深成指数收报10430点，创业板指数收报1798点。总结全年，上证指数累计上涨22%，为2014年以来最大升幅。深成指及创业板指数全年累升约44%。报道指出，2018年美中关税战开打，导致当年中国股市下跌25%，但此后陆陆续续的贸易谈判或多或少也牵动了股市行情。而就在双方达成第一阶段贸易协议后，中国股市恢复了上涨趋势，涨幅超过6%。尽管今年中国经济增速放缓至30年以来最慢，但中国政府的刺激措施、市场改革以及大量外资流入都使得投资者受到鼓舞。一些改革中国股市的措施也令股市受益，包含上海推出科创板、MSCI 名城及富时罗素将中国 A 股纳入全球股指。中国人民银行的最新数据显示，截至9月底，外资持有的中国股票规模创纪录，达到1.77万亿元人民币，一年内增加了近40%。不过另一方面，中国2019年海外并购活动却是10年以来最少的一年。财讯快报指出，中国收购方2019年海外并购交易额为410亿美元，与上年相比几乎腰斩，与2016年高峰相比更只剩下1/5，仅稍微高于金融危机后交易活动锐减的2009年。报道提到，这种现象是因为中美贸易战不断升级，加上海外对中企加强监管审查，导致中资企业对海外并购的需求减少。新的一年正式展开，2020中国经济是否能够迎来新契机呢？自由亚洲电台报道，美洲贸易战部分，两国之所以要赶在中国农历春节前签第一阶段协议，中国经济问题专家陈小农认为，应该是中国在着急，因为中国已经2次的推翻了这个协议，第一次是在2019年5月，第二次是在11月，最后是在12月15日之前，中国发现民主党弹劾不成功，没有希望了，才主动改变立场，同意签署第一阶段协议。2次反悔之后，中共处于非常被动的状态，因为川普事前宣布过，如果中共再反悔，那他会等到大选之后再来谈，届时中共的状态和美国的条件就不一样了。所以中共希望第一阶段协议，既然川普已经同意，就尽快完成，因为中共的经济状况已经不容乐观。中国的经济状况有多糟糕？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安德森管理学院教授于伟雄认为，如果要用一个字来形容，他会以担忧的忧字来形容2020年的中国经济前景。过去10年，中国用一个非常极端的方式，盲目追求高成长的经济政策，过度使用杠杆及投资，且过度刺激房地产。未来中国经济不只是一个方面，而是很多方面的未爆弹会引爆，所以他觉得中国的整体经济会非常不稳。事实上，中国人民银行行长易纲也在岁末年终之际，在新年贺词提到，明年中国金融市场可能有出现黑天鹅、灰犀牛的风险。对此，陈小农认为，中国金融系统性风险不断加大的机会确实很高，特别是金融行业已经在去年最后几个月发生一系列的事件，这些事件标志中共金融系统的风险已经暴露出来。新的一年对中共首先的问题是大企业扛不住，特别是房地产行业资金链快断掉，这个情况下企业可能破产，而中共也知道，如果继续用银行贷款去救助，这会把金融系统搞垮，所以中共改变政策，准许那些中小银行垮掉，但这将危及农村民众的存款，届时冲击会很大，还会有连锁反应。美中两大强国角力遍及贸易、科技与军事竞争，而紧张关系更影响到彼此的学术交流。新华社报道，美国收紧签证政策，导致中国赴美学生和学者的签证受阻的情况，近一段时间以来经常发生。
报道提到，美国智库移民政策研究所数据显示，2018财政年度美国签发的留学签证总数超过78万个，占全部非移民签证的10%，与3年前相比下降20%多。相较于2015财年，2018财年中国学生获得的留学签证数量下降了54%。事实上，中国一直是美国最大的留学生来源国。美国国际教育协会发布的报告称，2018至2019学年，中国在美留学生总数为37万人，占美国国际学生总数的33.7%。不过，留学生人数的增长率却放缓至1.7%，为10年来最低。分析认为，会造成这种现象，主要是美国现任政府的政策言论所致。一些处于硕士或博士阶段的中国留学生拿不到签证，给大家心里蒙上了一层阴影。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也把矛头指向美国，表示美方采取的某些政策让中国赴美留学生紧缩，明显影响美国形象和声誉，不仅阻碍了美方与外界的往来沟通，也损害自身利益。有鉴于此，报道建议想到美国留学的中国学生应该要做好2手准备。来自重庆的美国哥伦比亚大学职业教育学院招生大使丁弥拉文表示，可以的话，学生尽量在选择留学专业科目之前做好调查，以避免出现因专业原因拿不到签证的情况。另外，也要在中国国内选择好适合自己的发展平台，做到去留2从容。就在中国赴美留学生年度人数增幅触底的同时，2018到2019年度美国国际学生新生入学人数也连续第3年下滑。美国高教官员日前表示，造成这种状况的主要原因有4个：办理签证流程变长、拒签人数增多、美国社会和政治环境恶化、学费昂贵，以及越来越多国际学生选择去其他国家留学。看来在政治角力与学术交流之间要如何取得平衡，也考验着世界强国执政者的智慧。拥有法国、黎巴嫩和巴西3国国籍的日产汽车公司前董事长高恩，在神不知鬼不觉的情况下，闪过重重限制与监视，从日本成功逃到黎巴嫩。他究竟是如何金蝉脱壳的，也引起外界关注。综合法广与经济日报有消息称，事发当天，高恩找来一支表演乐队到东京家中进行新年表演。结束之后，几个乐队人员搬着乐器箱子离开，殊不知高恩就藏在其中一个早已定制好的乐器箱中，一同逃出。到大阪关西机场之后，他用了一本非本人的假护照，成功骗过海关人员，搭上私人飞机飞往土耳其，之后再转机入境黎巴嫩。法国世界报提到，高恩的妻子卡罗尔也是这起策划的要角之一。他透过手足与在土耳其的人脉来策划这次逃亡，让高恩持身份证入境黎巴嫩。有知情人士透露，这场如好莱坞大片般的脱壳之计是经过3个月的缜密策划。很少有人知道，执行机构是一家私人保安公司。他们先以私人喷射机把高恩从日本送到伊斯坦堡，接着让他转往贝鲁特，连机长都不知道高恩在飞机上。据中央社2位了解内情的人士周三指出，在日本被控挪用公款等多项罪名的高恩，已经会晤过黎巴嫩总统奥恩。他感谢奥恩在他遭到拘押期间给予他和妻子的支持，而逃到日本后，如今也需要奥恩政府给予保护和确保安全。不过报道指出，这场会面消息并未公开，目前无法找到高恩求证此事。他抵达黎巴嫩后一直保持沉默，只发表书面声明，称是为了逃避司法不公和政治迫害才由日本潜逃出境。一位律师周三表示，高恩8日将在贝鲁特召开记者会，但据这2位消息人士说，记者会的日期尚未确定。他们又说，高恩不太愿意透露他潜逃的细节，以免害了在日本帮助过他的人。美国为防中国窃取技术，频频出重拳，现在日本也要跟进了吗？读卖新闻1月1日报道，日本政府正在研拟一部新法律，以确保具资安敏感性的设施不被中国影响。综合希望之声与自由财经，因为面临来自中国5G 网络、无人机等高科技发展的刺激，日本拟推出新法案，鼓励企业使用自家高科技产品，像是对使用国内高科技产品的日本企业提供税收减免等补助，以促
促进竞争力。另一方面，该法案还将赋予政府权力，就产品的安全性、供应稳定性及国际兼容性等问题做出审查，被认为是剑指中国，打算把具资安敏感性的中国高科技产品排除出去。报道提到，日本政府很可能在国会开议后正式引介此法案，最快夏天就能施行。然而与此同时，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在春季前往日本进行国事访问。北京先前已经放话，强调限制中国科技产品将伤害双边关系。而究竟在盟友美国与中国之间，日本会如何选择，外界都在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月1日，这里是华尔街电视、华尔街网报。现在呢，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中共中央机关刊物《求是》杂志在2020年第一期刊登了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在第19届四中全会第2次全体会议上的讲话内容。在这次讲话中，习近平系统地阐述和说明了四中决定内容，并且进一步强调要坚定制度自信，这是这次讲话内容的首次曝光。习近平在讲话中指出，四中全会通过的决定全面回答了中国国家制度和国家治理体系上应该坚持和巩固什么，完善和发展什么这个重大政治问题。这是一篇马克思主义的纲领性文件，也是一篇马克思主义的政治宣言书。最新公布的习近平7000多字的讲话内容主要包括2大部分，第一是强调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自信，第二是如何贯彻落实全会精神。习近平在讲话中称，古人说樊江立国，制度不可不察也，制度优势是一个国家的最大优势，制度竞争是国家间最根本的竞争，制度稳则国家稳。新中国成立70年来，中华民族之所以能够迎来从站起来、富起来到强起来的伟大飞跃，最根本的是因为党领导人民建立和完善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形成和发展了党领导的经济、政治、文化、社会、生态文明、军事、外事等各方面制度，不断加强和完善国家治理。同时他还说，一个国家选择什么样的国家制度和国家治理体系，是由这个国家的历史文化、社会性质、经济发展水平决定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和国家治理体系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而是在中国的社会土壤中生长起来的，是经过革命、建设、改革长期实践形成的，是马克思主义基本原理同中国具体实际相结合的产物，是理论创新、实践创新、制度创新相结合的成果，凝结着党和人民的智慧，具有深刻的历史逻辑、理论逻辑和实践逻辑。特别引起外界关注的是，这次讲话内容不仅提及了邓小平在1980年党和国家领导制度改革的讲话，而且在讲话中他再次重申了在2014年全国人民代表大会成立60周年大会上的讲话内容。习近平说，评价一个国家政治制度是不是民主的、有效的，主要是看国家领导层能否依法有序更替，国家决策能否实现科学化、民主化，各方面的人才能否通过公平竞争进入国家领导和管理体系，执政党能否依照宪法法律规定实现对国家事务的领导，权力运用能否得到有效制约和监督。同时他还说，中国国家制度和国家治理体系既体现了科学社会主义原则，又具有鲜明的中国特色、民族特色和时代特色，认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可以有效避免出现党派纷争、利益集团偏私、少数政治精英操弄等现象，具有无可比拟的先进性。同时习近平还讲了，我反复讲鞋子合不合脚，只有穿的人才知道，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好不好，优越不优越，中国人民最清楚，也最有发言权。我们在这个重大问题上一定要有定力、有主见，绝不能自施主张、自乱阵脚。全党同志，特别是各级领导干部做政治上的明白人，很重要的一条就是，任何情况下都要坚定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道路自信、理论自信、制度自信、文化自信，真正做到千磨万击还坚劲，任尔东南西北风。下面再要为您介绍的呢是来自南华早报的最新报道。文章介绍，观察人士表示，美国总统川普可能会利用中国之行来促使北京致力于改变其经济模式。
他们说，尽管访问可能有助于缓解贸易摩擦，但是北京方面将为美国领导人要求中国做出更多让步做好准备。川普在周二表示，中美贸易协定将于1月15日签署。他还表示，他将前往中国进行更多谈判。仪式将在白宫举行。川普在推特上写道，中国的高层代表即将出席，稍后我将去北京，第2阶段谈判将开始。而周三，在中国官方媒体上没有提及川普的推文。12月中旬，中美宣布在近2年的谈判中取得突破，华盛顿取消并且降低了部分关税，而北京则同意增加对美国产品的购买，并且答应更好地保护知识产权。美国官员表示，这份长达86页的协议正在接受法律和翻译审查，而官员早些时候说，该案文一共包括9章，内容涵盖了知识产权保护、降低关税和争端解决机制。而南京大学国际关系学教授朱峰表示，他相信川普的中国之行是改善关系的一种姿态。朱峰说，对他来说，再次访问北京是一件好事，并且指出，美国总统最近一次访华是在2017年。他还应该邀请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美，以改善美中关系。但是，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教授石英红表示，川普可能在访问期间对习近平提出更多要求。他指出，中国已经很难满足第1阶段协议的条件，包括在未来2年内将美国对华出口额增加到2000亿美元。他表示，川普可能会尝试利用第1阶段协议所产生的积极情绪，促使北京在访问时做出更多让步，其中可能包括要求中国从美国购买更多产品，即使这些产品的国内需求并不旺盛，还有要让中国承诺进行结构性改革。而官员们表示，交易的下一阶段将取决于第1阶段的实施方式，诸如北京削减有利于国有企业的补贴之类的棘手问题，预计将在第2阶段解决。但是，大多数分析师仍对能否在11月3日美国总统大选之前达成协议持怀疑态度。无论第1阶段协议发生什么，川普都不会改变与中国打交道的方式。石英红这样说，他将努力迫使中国付出更多。而白宫顾问纳瓦罗在周二表示，第1阶段的协议已经达成。他告诉 CNBC， 该协议包括早先谈判中提议的条款，而这些条款曾在今年5月导致谈判破裂。北京大学国际关系学教授贾庆国还表示，美国总统对中国的访问将有助于使得贸易关系更加稳定，但是他补充说，双方将必须就即将进行的第2阶段谈判中的讨论达成共识。他表示，习近平和川普必须就第2阶段的目标达成共识，如果没有这样的共识，那么对中国来说，川普访问将会很困难。他同时补充说，北京之行不会缓解因为美国限制中国电信巨头华为和其他科技公司等问题而产生的紧张气氛。自从2018年7月以来，全球2个最大经济体已经陷入了关税战，这场战争使得全球经济陷入瘫痪。而在争端爆发之前，2017年，美国向中国每年出口了1300亿美元的商品。而有关于川普访华行程，华尔街电视特别采访了美国企业研究所 AEI 的著名中国问题学者史建道。他明确表示，他认为川普不会去北京，也不会有任何有意义的第2阶段谈判。原因是第1阶段协议的执行情况要在2020年下旬才能看得到，比如中国是否的确完成了每年的农业购买数字。而如果川普在此前去北京会面习近平，会让他自己显得太急不可耐。此外，川普的推文似乎不是与白宫顾问商量的结果。史建道认为，川普的顾问会说服他，这样做是不对的。在竞选年，如果表现得与习近平过于友好，那么很有可能会成为民主党对手攻击他的靶子。下面呢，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各国领导人的新年贺词，可以说是丰富多彩。现在2020年已经到来，但是与其他领导人所发布的正式新年贺词不同，美国总统在2020年1月1日在社交媒体 Twitter 上面发文祝大家新年快乐，并将这条推特置顶。而川普在12月31日晚抵达其位于美国南部佛罗里达棕榈滩的海湖庄园，并且在参加新年晚会之前接受媒体访问。在被问及来自朝鲜的最新威胁时，川普表示他与朝鲜最高领导人的关系很好。此外，川普还谈及了针对弹劾案的看法。川普表示，因为自己是无辜的，所以不介意接受参议院的审判。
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12月31日发表新年贺词时，则列举了中国在过去一年所取得的多项成就。他说，历史长河奔腾不息，有风平浪静，也有波涛汹涌，我们不惧风雨，也不畏险阻，中国将坚定不移走和平发展道路，坚定不移维护世界和平，促进共同发展。而俄罗斯总统普京在12月31日发表新年贺词，祝福俄罗斯民众2020年新年快乐，并且祝愿国家和平、富裕、繁荣。普京说，2020年意味着21世纪第3个10年的到来，这是一个快速变化、充满变化和矛盾的时代，俄罗斯人应该竭尽所能促进国家发展。而英国首相约翰逊向国民发表新年贺词时表示，2020年英国离脱离欧盟不远了，他将把这个分裂的国家重新团结起来，英国将迎来极好的一年和非凡的10年。约翰逊说，在我们告别2019年之际，我们也可以翻过分裂的一页。而德国总理默克尔在发表新年贺词时表示，全球变暖真实存在，而且充满威胁，必须尽一切可能以战胜人类生存所面临的挑战。而在谈到德国取得的成就与挑战时，默克尔表达了他对欧盟和欧洲一体化的看法。他说，在过去的一年里多次提到，长期来看，只有欧盟好，德国才能好。而韩国总统文在寅在发表新年贺词时说，我同全体国民满怀希望，一同迎接2020年庚子年的到来，祝愿全体国民在新的一年里生活更加幸福。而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在新年感言中提及了去年的皇位继承，开启了令和时代，表示将推进关乎国家形态的重大改革。而关于外交和安全保障，安倍则表示不会拘泥于以往的想法，将推进不断调整安保政策。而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发表新年贺词时则指出，如今的世界充满了不确定性，认为中美最近签署的贸易协议没有办法解决根本分歧，强调国人不应将目光聚集在国内。